美娇娘意外丧夫后爱上肇事者，文艺片导演太喜欢这种桥段了。韩国有部外出赚足了观众的眼泪，可成了爱的乱云比他早了整整38年，红杏出墙非外遇，陌路相识不结局。这是柚子此生最难忘的一个周末，上午她还在高级餐厅和丈夫约会，晚上便收到了噩耗，丈夫回家路上突发意外已于车祸中丧生。柚子看着丈夫满身绷带的遗体，忍不住俯身痛哭。车祸发生前，丈夫刚接到升职调令，如果没有这场意外，再过5天，柚子就会和丈夫一道前往美国，开启新的生活。彼时柚子已经有3个月的身孕，新生命的到来给柚子的生活增添了新的期待。可如今柚子的一切希冀都被打破，丈夫去世后，柚子因为悲伤过度没能保住肚子里的孩子，把柚子从天堂推往地狱的就是这个俊俏的年轻人三岛。三岛出身贫寒，但十分聪明，业务能力一流，20多岁就成了总公司的骨干。因为长得俊，身后总跟着一大群迷妹，总经理的女儿也没能扛住三岛的美色暴击，成了三岛的女朋友。然而总经理看不起三岛的出身，想要女儿嫁给银行副总裁，极力反对两人的恋情，为此没少给三岛穿小鞋。奈何三岛为人正派，实在挑不出啥毛病，这起车祸就是三岛唯一的把柄。三岛很委屈，车祸发生时他没有办法控制车辆，而且柚子丈夫的车超速，主要责任不在三岛。但有句老话叫死者为大，别人命都没了，但他却毫发无损，三岛心里实在过意不去。因此柚子丈夫举行葬礼时，三岛跟随同事一同到场，他想给遇难者鞠个躬，给遇难者家属道个歉。柚子梨花带雨的愤恨，白发老人悲痛欲绝的驱赶，都让三岛更有负罪感。尽管三岛是诚心道歉，但这时候只会刺激到遇难者家属。再加上柚子丈夫是通产省的高官，通产省又主管工商事务，总经理以可能会影响公司运转为由，顺理成章地给三岛穿上了小鞋。三岛被迫停职，不日调往地处偏僻的青森，这还是相对较好的结果。如果法院判决三岛需要对本次事故承担相应责任的话，三岛的饭碗都保不住。三岛明白总经理是在打击报复，但他一点办法都没有，这是以公司的名义下达的命令。此时他更在意女朋友的想法，不知2年的感情能否顶住这波压力。三岛回到干净整洁的小家，这2年女朋友的付出三岛都看在眼里，无论他做出什么决定，三岛都尊重他的意见。当然三岛最期望的肯定是女朋友愿意陪他一起去青森，但这次女友让他失望了。他目光怯怯，像朵忧伤的苦兰，黯然转身，拎起包包离开了两人共同建立起来的小窝。留在桌面的钥匙就是他的选择，他放弃了三岛。这场车祸给三岛带来了巨大的伤害，爱情覆灭，事业也坠入了低谷。唯一值得欣慰的就是法院的判决证明了三岛的清白，这起车祸被判定为事故，三岛无需承担法律责任。这意味着三岛不用吃牢饭，也无需对柚子等人进行赔偿，但三岛心中过意不去，一想到柚子哀伤的脸，他就感觉充满了负罪感。所以尽管没有法律上的赔偿义务，他却约见了柚子，并呈上了自己的工资单，他自愿对柚子进行道德上的补偿。可柚子不稀罕这些，他要钱有何用？这些钱能买她丈夫的命吗？丈夫已死是不可改变的事实，柚子心中的哀伤理所当然变成了恨，他将这份恨意全部放在了三岛的身上，恨不得把三岛千刀万剐，让三岛偿命。他站在椅子边迟迟不愿落座，要不是姐姐非拖着他来，他这辈子都不会与三岛相见。柚子悲愤地拒绝接受三岛的赔偿，这可把姐姐吓了一跳，她嗔怪柚子也太感情用事了一些。姐姐一心为柚子好，丈夫死后，柚子一下子从养尊处优的富太太变成了没有收入来源的寡妇。柚子丈夫生前买了一份人身意外险，受益人是柚子，但柚子固执的不肯拿一分赔偿，她将这些钱全部留给了痛失爱子的二老，自己则出去打工挣钱。日本盛行男主外女主内的家庭模式，适合女性的工作岗位本来就不多，再加上柚子没有工作技能和经验，只能打打零工，今天在饭馆端盘子，明天去咖啡厅做收银，往往辛辛苦苦干了一个月，连饭钱都凑不够。
如今柚子的公寓还有两个月就到期了，要是没有收入来源，马上就会被房东扫地出门。姐姐虽然有心让柚子搬到自己家，但毕竟姐姐也有自己的丈夫和孩子，一起生活多有不便，三两个月还能将就，时间长了肯定不行。而三岛提出的赔偿方案正好能够解决柚子的财政危机，每个月支付15000，一共支付10年，合计180万，至少柚子10年的伙食餐有了。姐姐自作主张和三岛谈判，带柚子签下了赔偿协议。不久，三岛的调令下来了，去青森之前，他特意通知了柚子和姐姐，人虽然离开了东京，但赔偿他一分都不会少，依旧会按月送过来。毕竟从东京到青森坐新干线也就3个多小时的车程，明明邮寄更加方便，但三岛依旧坚持亲自登门。三岛选择这样做，一来能彰显自己的诚心，二来也存了几分私心，若是能借机见到柚子，亲眼看他从悲伤中走出来，三岛心里也会好受一些。但三岛调任青森之后再也没有遇见过柚子，即使返回东京，接待他的永远都是柚子的姐姐。从东京到青森这个距离虽然不是天涯海角，但总归让三岛离开了柚子的视线。而柚子眼不见心不烦，一门心思扎在工作中，转移了注意力之后，精神状态逐渐好转。然而实际上，柚子从未走出失去爱人的阴影，她坚持留在东京就是为了替丈夫尽孝侍奉老人。时间长了，两位老人接受了现实，但他们发现柚子迟迟走不出来。为了让柚子忘掉过去重新生活，两位老人做了一个重大决定，他们把柚子从户口本中除名，这就意味着从法律意义上柚子和他们再无关系。他们出于好意卸下了柚子肩头的责任和义务，却致使柚子再次陷入悲伤。她本来已将对丈夫的感情转化成了责任和义务，寄托在二老身上，二老不接受，她只能独自承担和消化。二老与柚子断绝关系后，柚子也再无理由留在东京，生活压力迫使她返回老家投靠哥嫂。巧的是，柚子的老家就是青森，男女主角又被转入了同一个地图，他们必将再次相遇。柚子带着悲伤踏上了回家的旅程，沿途景色优美，却物是人非。青森到处都是她和丈夫玩闹过的痕迹，丈夫已逝，那些美好的回忆再也无法复刻。柚子明白，她确实应该放下过去重新生活，那么就以迁出户口为起点，一点点断掉与丈夫的联系吧。柚子回到青森的第一件事，就是将收到的赔偿金退还给三岛。这些赔偿金将柚子和丈夫紧紧捆绑在一起，一次次提醒柚子和丈夫的夫妻关系，只要还收着这笔钱，柚子永远无法走出阴影。柚子的行为在三岛眼中却是另一番景象，他看到的柚子依旧疏离和悲伤，他眼中的柚子依旧恨着他，不接受就代表着不原谅，柚子不原谅他，他就只能背负着罪恶感生活。三岛是在花钱买心安，每个月给柚子支付赔偿金并不轻松，但不送钱他心里就难受，因为他没有其他东西可以补偿。三岛眼中，柚子就是想让他难受，这是柚子决绝的报复。可事实上，即使送着钱，三岛也无法完全摆脱车祸的影响。明明法院已经做出了公正的判决，明明他也付出了代价，仍旧有人背地里偷偷议论。即使是偏僻的青森，也有各种各样的声音。三岛可以装作没看见，但无法装作不在意。他经常把自己灌得酩酊大醉，让大脑短暂死机。眼看儿子被痛苦和悔恨折磨，三岛的母亲十分担心。柚子很可怜，三岛也很可怜，但作为母亲，她当然更希望儿子能够过得舒心。三岛的母亲背着三岛约见了柚子，她向柚子诚心地道歉，向柚子讲述三岛的痛苦，希望柚子能够原谅三岛，柚子能够理解老人的全权爱子之心。她也差一点成为一个母亲，她也曾幻想着自己的孩子可以健康快乐地成长，但不可否认的是，三岛间接剥夺了她成为母亲的机会。柚子没有拒绝老人的请求，也不愿意答应，关键时刻柚子的嫂子来给她解了围，她希望柚子能够陪客人喝两杯酒，帮她的老情人拿下甲方爸爸。这家旅店是柚子的哥嫂共同经营起来的，4年前柚子的哥哥去世，嫂子便独自撑起了这家店。与柚子不同的是，嫂子很快就摆脱了悲伤，后来旅店经营不顺，她便处了一个有钱的情人。
这俩人好似驴唇对上了马嘴，天生一对。那男人天天往旅店跑，给旅店带生意，嫂子也对男人掏心掏肺。柚子虽不赞同嫂子的做法，但哥哥已死，他也不好说什么。他不过是寄人篱下罢了，老家本来有他的房子。哥哥走后，柚子的卧室就被嫂子当成了杂货间。如今嫂子愿意给他一个小隔间，让他在旅店搭个帮手，就算不错了。嫂子是个好人还是个坏人，咱不太好说，但绝对是个恋爱脑，不但自己热衷谈恋爱，还一心想当红娘，撮合别人谈恋爱。井上先生对柚子一见钟情，嫂子便费尽心思给二人创造机会。然而柚子尚未走出丧夫的阴影，迟迟不愿接受他人的爱。一年一度的寡妇会上洋溢着欢声笑语，但邻座妇女的话勾起了柚子的伤心。她喝下了很多酒，独自离开了会场。巧的是三岛也在这里应酬，他十分关心柚子，可柚子却推开了他。三岛好像柚子生命中的劫，每次出现都那么不合时宜。柚子明明马上就能走出阴影，三岛一出现就让他的努力全部作废。痛苦不堪的柚子对三岛说，你走吧，去另外一个地方，离我越远越好，我们永远都不要再见面了。此后柚子尽力避开三岛，不和三岛说话，甚至不拿正眼看三岛。柚子对三岛的态度比对待陌生人还要冷漠，如果柚子不原谅的话，三岛这辈子都是个罪人，这辈子都在赎罪的路上奔波。于是三岛如了柚子的愿，向上司申请了调职。这天三岛在旅店的应酬，客人走罢，他仍留在原地，借着酒劲儿，他对柚子说，原谅我，我只是想要你过得幸福，请笑一下吧，我马上就要走了。三岛走后，柚子自顾自地收拾桌子，心中却泛起了涟漪。原来在他看不见的地方，三岛也承受着巨大的痛苦。柚子感到一丝不忍，开始反思自己对待三岛的态度。三岛将打火机落在了旅店中，以归还物品为契机，柚子约三岛见了一面。这次没有愤恨和推拒，柚子脸上第一次挂起了笑容。三岛开心不已，得寸进尺地提出要求，要柚子当导游陪他旅行。念及三岛马上就要离开，柚子答应了。三岛为了这次旅行做了充足的准备，登上汽车后，他变着花样拿出一大堆零食，好像一个丈夫在讨好新婚的妻子。功夫不负有心人，三岛的努力换来了柚子莞尔一笑。抛开成见，三岛是个很不错的男人，他英俊帅气，风趣幽默，还很有责任心，是众多女孩心目中的理想伴侣。三岛和柚子去散步，去泛舟，美好的景色让人心情愈加美丽。只是天公不作美，半道上下起了雨，两人只好折返。他们所要乘坐的车次不一样，中间有40分钟的时差，谁都不愿意先走。雨越下越大，三岛出门前就有些身体不适，如今还发起了烧。柚子提出找家旅馆暂避大雨，三岛不愿，怕被人瞧见了坏了柚子的名声。三岛的顾虑让柚子大为感动，最终两人综合了一下意见，找了一家没有熟人的旅馆。等雨途中，三岛没顶住晕倒在桌子上，柚子岂能坐视不理，开了间房请了个医生。事情的发展开始有意思了，一个是被分手不久的失恋青年，一个是刚刚放下仇恨的丧偶妇女，两人关系刚有缓和就突飞猛进到了开房的地步，接下来又会发生什么大尺度戏码？三岛高烧不退，柚子不敢大意，不眠不休陪在身侧。三岛时睡时醒，迷迷糊糊间，他将手伸出被窝，要求柚子抓住他的手。你看柚子这心疼的表情，就知道三岛一定得逞了。次日三岛醒来，两人共进早餐。三岛告诉柚子，他即将被调往战乱频繁的拉哈尔，不出意外，两人这辈子都可能见不了面了。柚子心中凄凄，有些自责，要不是自己要求，三岛也不会因为强烈要求调职得罪上司，被调往这个随时会丧命的地方。不知不觉，柚子面对三岛已经心软得一塌糊涂。柚子彻夜未归，与其他男人待了一夜。嫂子得知后十分震惊，问柚子是不是喜欢上了三岛。当着嫂子的面，柚子坚定地否认了，三岛是害死她丈夫的人，她喜欢上谁都不可能喜欢他。但柚子返回自己的房间，卸下伪装后却是另外一番模样，死鸭子嘴硬，谁说没有心动？当一份喜欢喷涌而出的时候，努力压抑又能克制多久？三岛办理好调职手续这一天，没有参加自己的欢送会，而是特意去找了柚子。
他突然出现，吓了柚子一跳，惹来柚子的嗔怪：“你真是个大坏蛋。”三岛此行有明确的目的，他想要给柚子幸福。青山绿水间，三岛揽住柚子，大胆告白：“你明白我的心意，和我一起去拉哈尔吧。”柚子经过些许犹豫，坚定地推开三岛。原谅三岛是一码事，忘却往事又是一码事。柚子迈不过心里那道坎儿。如果说三岛像热情洋溢的夏，那他就是被大雪覆盖的冬。他的喜怒哀乐同样汹涌，却只展现出克制的一面。接连三四天，柚子被三岛的告白惊扰得心神不宁，工作频频出错，理智让他安守在青森，可内心却叫嚣着这次错过可能就是永远。柚子到底该怎么选择？嫂子的爱情开花结果了，她喜欢上了一个有妇之夫，但有妇之夫在家庭和爱情之间选择了她，身边是秀恩爱的两口子，面前也有一大伙人泛舟。柚子想起了两人一起去游玩的快乐时光，经过三天的慎重考虑，她确信自己喜欢三岛，她愿意陪三岛一起去拉哈尔。柚子找到三岛家中，和三岛一起启程，但一路上都是不祥的征兆，拥堵的街道和闪亮的红灯，还有路口的车祸，预示着他们的爱情不可能一帆风顺。两人再次住进了同一家旅馆，他们眼中真情意切，迫不及待地拥抱。然而下一刻，楼下传来了救护车的声音，有位客人突发疾病，他的妻子悲伤欲绝。柚子看着他，仿佛看到了曾经的自己，无论如何他都无法忘却曾经，无法忘却已逝的丈夫。尽管三岛是无心之失，车祸时三岛就在丈夫的对面，他们的车相撞，丈夫身亡，而三岛平安无事。当柚子痛苦流涕地说出对不起，三岛就明白了他的选择，他心里也是一样的想法，他也无法走出那场车祸带来的愧疚感。第一次见面时两人并不是那么愉快，分开时应该留下点美好回忆。三岛请侍从尽快补彩，他自饮一杯，而后为柚子唱起了家乡的民谣。据说听到这首歌的人能够收获幸福，希望他走之后，柚子可以忘却伤痛，快乐地度过一生。最终三岛还是独自一人登上了驶往拉哈尔的列车。柚子送别三岛之后，独自来到了风景宜人的码头。也许他们会再次相遇，也许此别就是永别，此生不复见。忘却和记忆都在心中。电影《乱云》是成濑四喜男的遗作，讲述了一段如乱云一般剪不清理还乱的爱情故事。柚子丈夫的车与三岛的车相撞，柚子丈夫身亡，三岛毫发无伤。心中悲痛的柚子将哀伤转化成了愤恨，将三岛视作仇敌。而三岛虽被判无责，却仍是承担起了自己的责任。在日渐相处中，两人渐渐生发出爱情，由恨生爱，也必为恨所困。奔赴的时候有多勇敢，分别的时候就有多决绝。阻拦他们在一起的不是世俗道德，而是永远无法消散的愧疚。他们都是克制的人，柚子不会背叛丈夫，三岛心中期待，却对柚子始终以礼相待，所以他们永远不可能像嫂子一样肆无忌惮的相爱。这段奇怪的爱情看到最后如鲠在喉，爱也是真，恨也是真，怎么爱恨交织的情却如云一般捉摸不定。云是天上的雾，雾是地上的云，我们看他们的爱情是云，自己又何尝不是身处迷雾之中呢？红尘千百般滋味，唯有情字最扰人。